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月18日朋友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箴言18章24节，滥交朋友的自取败坏，但有一朋友比弟兄更亲密。冬天天寒地冻的加拿大，室内都有暖气供应与可以烤火的壁炉。曾有朋友跟我分享他用壁炉烤火取暖的经验。他说当时的他望着客厅空着的座位，想到自己独自一人坐在壁炉旁烤火，真是孤单寂寞。加上窗外又正下着漫天飞雪，天地一片迷茫萧瑟的景象，让他不禁伤悲地掉起泪来。人有许多感觉常常是根据当时的天气、心情、身体状况等而产生的。雨雪、云雾、身体病痛、亲人离世、失去工作等，都会影响我们当时的心境，让我们觉得这个世界非常灰暗、绝望。但亲爱的读者，让我跟你分享，如果你认识神，那种因各种环境、状况、条件而产生的孤独凄凉的感觉，就会减缓很多。因为天地之间那位看不见的神正环绕着你，纵使四下无人陪伴，你依然可以感觉他充满你心，看顾你灵的踏实与平安。那肉眼看不见的主，定会让你体会平静、温暖、稳定、希望的美好。主是你最实在的朋友，他就在你的身旁，纵使有什么事情让你伤心流泪，也能使你喜乐起来。人生难逢知己，知音更是难寻。朋友求精不求多，求质不求量。滥交朋友会自取败坏，一定要谨慎交友。但有一朋友比弟兄更亲密，那就是主耶稣。他不只不会伤害、背叛、出卖、离弃你，还为你舍命，并赏赐你永生福分。他诚然担当我们的忧患，背负我们的痛苦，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，被神击打苦待了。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，为我们的罪孽压伤。因他受的刑罚，我们得平安；因他受的鞭伤，我们得医治。世上除了主耶稣，有谁愿意担当我们的忧患，背负我们的痛苦？不止如此，主耶稣还说，你们若遵行我所吩咐的，就是我的朋友了。以后我不再称你们为仆人，因仆人不知道主人所做的事，我乃称你们为朋友，因我从我父所听见的，已经都告诉你们了。哦，主啊，我们如此卑微，有罪，不义，不配，你竟称我们为朋友。深愿我们一生谨守遵行您的吩咐，不要再辜负你对我们的爱了。